人说你骗我的贼扯淡，欢迎光临凌云说电影。小姐姐名叫曼娜，她有个黑心地产商老爸，她老爸有200多号手下，手下一个个凶神恶煞。查兰特也有个养父老爸，这会儿正被医院宣布晚期肝硬化，做手术需要200万卢比呢。然后一个叫大脑瓜子的富二代就给他送钱来了，条件是只要查兰特能让曼娜说句爱老虎油，他爸就有钱治疗了。据说敢聊上曼娜的那都死的老惨了，因为曼娜也是被收养的，目的是为了拿到他手里从生父那儿继承的钻石矿，那样的话就可以富可敌国了。养父是不可能让曼娜出嫁的，关键他们嫁妆的代价实在太庞大了。查兰特为了救他老爸也是没有办法，明知道是九死一生啊，那也必须得拼一下子呀。老妹儿处对象啊，滚犊子！别装清纯了，哥看上你了，我爸容易削死你，赶紧滚犊子！哼，我不怕你信不信？看哥哥给你来一套武术，表演一下子。我看你小子长得不错，我就给你一个聊上我的机会。只要你通过我3个测试，我还是会考虑一下的。第一个测试是你要在大庭广众之下给我传递情书，并向我求婚，你敢吗？听起来像个不错的陷阱呢，还怕你别来呀？好吧，哥哥答应了，条件是起了冲突就算你说。我操，你玩我就玩你了，咋的吧？曼娜以为一番话肯定让查兰特知难而退了，结果他想错了。哎，那老头儿，这一嗓子不要紧呢，使劲把枪直接顶到他脑瓜子上了。贝拉里瞅瞅他说：“你干啥呀？”我要过去跟你说话，是来跟你商量个大事的。听着，你过来呀！牛逼啊，这个人！然后就见查兰特嘚儿喝的就过去了。看起来曼娜还挺稀罕他这死出呢。老头儿，你这名跟个地名似的呢。不行，我给你重起一个吧。保镖上去就要弄死他。贝拉里说：“你有啥事你说吧。我是赌王查兰特，从来没有输过呀。非常稀罕您的女儿，我是来求婚的呀。”这慌乱的小眼神，演技真是一流啊！宝贝儿，我可是如约而来了，收好你的情书 ，I love you。动手！结果气球啪的一声就爆了，还洒下来不少花瓣呢。让一下，让一下，让一下，让一下！我们是电视真人秀，有能耐你扯个犊子拦不住的呀！非常感谢您配合我们的节目录制啊，3个油啊！大哥，懵了吧？脑瓜子是不是嗡嗡的？然后还给贝拉里发了一袋洗衣粉呢。贝拉里一高兴，好嘛，还顺手奖励了他们一波胖揍呢。完成了任务的查兰特来找曼娜交任务。曼娜说：“你这个有点鸡贼了，鸡贼？你这不算正常手段，根本不能作数的。那你事先也没说呀，你也不能太强人所难了吧？好吧，就算你蒙混过关了。第2个考验的话，上你家送玫瑰花怎么样？哦，这个可以呀。我家4层楼，8厅，24个卧室，保安200多号呢。他们装备精良，手持枪械。你确定要上我家献花吗？没错，而且我会光明正大的杀进去。你瞧好吧，你可以伤人，但不能受伤，受伤就算你输了，怎么样？走着瞧。我操，这个傻子不会真来吧？正确，答对了。当一群人拿着枪指着他的时候，查兰特乐了：“你笑个屁呀！我笑你们一个个身高体阔，比我还壮呢。我就一个人都吓到你们动枪了吗？是不是没有一个能打的呀？能不能像个男人一样公平决斗一下子？管家一听我还怕你不成吗？来来，都把枪给我放下！”然后就把枪都给缴了。查兰特一瞅，这是真傻呀！上去一脚就闷飞了管家。大意了啊，没有闪。接着上去咔咔一顿怼呀，肘击和膝击就在人群中开了花，然后就连摩托都用上了，划个半圈就把一众保安扫倒了。就这还不忘了耍个帅呢。你真厉害！我就想你那个花花是有 buff 加成还是咋的呀？一拧油门子，小摩托直奔管家，啪嚓就给来了个4仰八叉，小脚一晃，啪啪踢飞了侧面冲来的2个二傻子，抬头飞起来一脚就踢在对面大哥卡巴当上了，接着又是一脚闷飞了2号头目，大哥还不忘提醒小弟呢。抢他花啊，抢他花！小弟也够二逼的了，抢花干鸡毛啊，打人呢！结果不出所料的就被打趴下一地呀！这他妈逃呢！就这样，查兰特顺利的来到了厅中，给曼娜献了花。I love you。哇哦，不错呀。然后转身潇洒的离去，看着曼娜稀罕巴叉的呢。这
第3个考验是在严密的保护下将曼娜掳走，就一个红灯的功夫，呜喳喳就上来一拨人呢，稀里糊涂的就把司机薅下去了。等曼娜发觉路线不对的时候，司机都他妈换成查兰特了。怎么样，小姐姐还可以吧？另一边到地方的保镖正请小姐下车呢，结果就下来俩神父一顿嘚不嘚呀。这事儿把贝拉里气得无了豪风的，我操！大庭广众之下就把人给我整丢了，你们挺尿性啊！另一边，二人驾车来到了一处风景优美的小葫芦台。这美不胜收的场景，直接就让曼娜陶醉了。你不是要一个完美自由的一天吗？给你了，10分钟的歌舞啊！我最欣赏这一段10秒的小皮鞋羊土面子，给贝拉里都急坏了。眼看曼娜一成年，几百亿的财产就是他的了，那还能坐得住吗？正联系警方找人呢，大哥正在家等消息的时候，结果查兰特就把曼娜给送回来了。贝拉里拿个喷子就出去了，气势汹汹的就要毙了查兰特呀！大哥说：“你是不是傻？你见过哪个劫匪不要钱还往家里送人的？”其实我就是想告诉你一下子，你这些保镖啊，一个个都是笨蛋呐！与其花钱养一群笨蛋，还不如把钱给我花了呢。没毛病。然后大哥踹着摩托就走了，可惜了了，没找着打赌的大脑瓜子，不然是不是钱就到手了？贝拉里一瞅这也不行啊，眼看曼娜就成年了，可不能让这个煮熟的鸭子飞了呀，于是就不让他出门了，说白了就是给软禁了。曼娜一想，不行，我找查兰特跑路吧，不然的话时间一长，小命还不得扔这儿啊？于是就在跨年的这个夜晚，大姐骑个小突突就撩了。得着信儿的贝拉里气得无了豪风的，桌子都掀了吗？然后俩人终于会了合，追兵这会儿也赶到了，一顿花里胡哨的撞车现场过后，就轮到查兰特英雄救美了呀。先是上去一炮子就怼在了头目的位上，完事儿就轮到小卡拉皮了，大哥上去一顿炮平 A， 打趴下一地呀。哎呦我去！之后的佛天无影脚更是无人能敌的，顺手还来了个世锦赛的铁饼项目，就是白瞎那小突突了，你不要给我呀！接着汽车就爆炸了，大哥也撸起了袖子，摸起了导演准备好的火轮摇把子，上去这顿轮子，一直坚持到贝拉里到来，不然这个戏就接不上了。贾岳父掏枪就是一顿飘飘飘啊！可惜了了，人家有主角光环加持啊！局长说：“你干啥呀？咋还傻了吧唧打自己女儿呢？”贝拉里说：“拉倒吧，我就是为了他的财产才收养他的。”接下来的数天里，俩人就被通缉了呗。结果俩人心大的正在大花店子里边爱老虎油呢。哦，你真厉害！玩累了就找个瀑布洗个澡啥的，洗完了在一起蹦擦擦蹦擦擦的跳上舞了，小日子过得成滋润了，一点都看不出来被追杀的痕迹呢。之后查兰特就费劲巴力的找到了大脑瓜子，大哥就让曼娜赶紧说爱老虎油啊，好领钱呢。结果小姐姐说：“你爸的手术已经做完了，这整件事儿都是我一手策划的。” Oh my god！ 曼娜早就知道贝拉里图谋不轨了，所以就雇佣了大脑瓜子与查兰特形成了赌约了。看似是让查兰特去追求曼娜，实际上都是小姐姐的算计啊。这就让我想起了一句话呀：自古真情留不住，只有套路得人心呐，思密达。点儿都绿了。曼娜就是相中了查兰特的勇敢、智慧和尿性，最主要的他还是战神的后人呢。接着就因为曼娜逼逼赖赖时间太长，一斧子飞过来，直接拐在大脑瓜子身上了。一帮人开车这顿撵呐，最后一棒子就把查兰特给打懵了。不但抓了曼娜，还顺手掠了查兰特的项链子。就在大哥躺在地上思考我是谁，我在哪儿的时候，曼娜仅凭一条项链子就认出了查兰特是他的青梅竹马了。哦，你真厉害！然后就说：“大哥，你得救我呀！我是阿木，咱俩小时候一起撒尿和过泥呢。”查兰特想了半天呢，终于想起来了。等我不迷糊的啊，我去救你。我操，这么讲是不是跟闹着玩似的？都是他妈这2天搬运我视频的这帮克隆号给我气的。大脑瓜子说：“原来你是苏尔严娜拉严娜的儿子呀！你爸是战神呢！我操，他爸是战神也没用啊，那也架不住贝拉里设计啊！下点药就给暗杀了，之后就把村子里反对他开矿的人通通都给屠了。这新仇旧恨的搁一块儿，查兰特肯定得收拾他呀！关键不是还有一个撒尿和泥的小丫头片子呢吗？不就是说不过去的呀？人家都给你和泥了呀！”大哥徒步而来，村民都感觉战神重生了似的，他忽然就成了这片土地上人民的希望，成了救世主了。哎呦我去！大哥也不废话，就问我撒尿和泥那小丫头哪去了。贝拉里说神庙里绑着呢，你去你就死定了。大哥心想死也得去呀，呼通一下就给大哥给炸出来了。我一瞅大哥这绝对是扛造牌的呀，咋地没咋地吗？接着就是谁上来掰谁呀，胳膊腿咔咔都撅折，那叫一个脆成啊，跟他妈掰康乐果似的。神挡杀神，魔挡杀魔呀！200多号人呢，一生气就给撸死了100多个。
一个村民大爷赶紧拿出了查兰特他爹的斧子，这也是战神唯一的传承了。大哥接住斧子，瞬间战神附体。凌空飞起就开始了一刀999了，爆没爆装备我是没看见的，反正给我的感觉就像水果大战似的，咔咔的上去这顿劈呀。最后终于手刃了贝拉里，捎带脚也把撒尿和泥那个小丫头给救出来了。整部片子看起来那是相当的解压呀，适合那个年代的尿性和审美啥的，大伙也不用纠结剧情烂不烂了，看着上去咔咔一顿撅吧，就挺爽的呀。好了，我是凌云，感谢大家听我嘚不嘚呀，3Q 思密达，我们下期见啦。